在上帝和众人的面前愿意这样行吗？我愿意。Girl, you know I love talking to you on the phone. I can listen to your sweet voice all night long. 你在剪指甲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在剪旁边的鞋。Sometimes I can get by. 终于到了这天，原来结婚是这种感觉，好幸福啊！在十年前，我只能透过抽钥匙的机会才能载到你，或是透过你自己骑车去撞电线杆，我才能载到你上下班。但我很感谢这些异于常人的机会，让我可以从以前到现在一直载你上下班，以及载你到处出去玩。谢谢你一直都让着我，让我第一个道歉。做任何事，你都会鼓励我，鼓励我做完全部的家事。每天的相处，你也都会为我吃你不想吃的东西。但我想这些每天的点点滴滴、打打闹闹，就是我想要的幸福吧。我相信在场的人应该都知道，是我的好朋友，我的秘书，我的摄影师，我的美发师，我的打扫阿姨。身兼多职的你，十年来对我的爱没有任何的减少。看我的时候，眼神总是散发着爱的光芒。我很感谢上帝给了我一个这么好的天使来到我的生命中，就是因为太好，好到让我很依赖你，让我有废物阿宁的称号。还好你喜欢这样的依赖，让我能永远这样的依赖下去。可你们两个给我投了暗部，然后直接同龙登了麦当劳最佳的情侣档。很开心你们可以遇到生命中无与伦比的美丽，也希望呢你们可以记得继续握着这样的双手，记住这样的喜悦，记住这样的感动，有彼此的生活就是最美好的时光。祝你们新婚快乐，我爱你们，期待我的爱你一起加入我的妈妈行列，我爱你。然后未来的每一天也都要跟今天一样笑得很甜很甜。从小我就耳濡目染，看着你跟妈妈的互动，你都会开玩笑对妈妈说：“来，老婆亲一个。”但我很开心，我能在这样的家庭环境中长大。有人说，人生的最后一个目标就是看到自己的孩子都成家。你的最后一个孩子也终于结婚了，但你不能因此松懈哦，一定要让自己健健康康活到100岁。让我们可以好好缠着你，带你去更多更多的地方玩。我爱你，爸爸。你们对我们的爱多到无法一一去细数。我很感谢能出生在这个家庭，有你们当我的爸爸妈妈。虽然我不像小时候是个爱撒娇的女孩，偶尔讲话还会不耐烦，但我想跟你们说，我真的很爱你们。我还是一样会每个礼拜都回家，继续做你们任性的女儿。你们要健健康康的，相亲相爱到永远。我爱你们。We'll be right back.
最幸福的事情了。我爱你，我的老公。郑尊都会好喜欢文明，正好你让我喜欢。未来的每个日子，我都会继续当你的御用摄影师，当你的御用厨师，你的美甲师，你的美发师，其他师我之后再补上。之前我都每天都叫你 BB， 现在我终于改口叫你老婆，老婆。未来的日子，请多多指教。我爱你。